大家好，我是新车帮小沈。今天有一位客户啊，刚买的二手车，在锁车的时候主门不锁，其他3门锁。我们现在模拟一下试试看。模拟锁车，在摁锁车键的时候，其他3个门有反应，主门没有反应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内饰板给拆下来，检查一下。好，可以拆掉这2个螺丝，把玻璃给升上去。现在我们把玻璃给提起来，用一个1字螺丝刀把玻璃给卡在这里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多媒体的喇叭给拆下来。现在我们把门上的电线的卡子都给取开。现在我们把玻璃升降器的插头给取下来。现在我们把整个玻璃升降器的螺栓全部拆下来。现在我们把这个线给取下来。现在我们把整个这个黑板子往外取出去，闭锁腔的那个插头给取下来。现在我们把这个线从这里退出去，这个就是我们要检修的对象，就叫闭锁腔。现在我们把跟闭锁腔连接的所有东西把它拆下来，我们来检查一下，看能不能修复。现在我们把锁块的3条螺丝给拆下来，好，掉了。现在我们把锁块从里面掏出来。现在我们把整个锁块分解开来，看一看。现在我们把这个下壳里给去掉。现在我们进一步分解。现在我们把这个马达电机给取下来。我们看这个马达电机，这个透过这个白色的塑料壳就可以看到里面已经发黑了。现在我们把这个马达电机给拆开，看一下。现在我们把马达2端的卡扣给取开。好，现在这样马达后边这个就可以去掉了。我们来清洗一下这个碳刷支架。现在我们用00号砂纸把这个小换向器给轻轻的打磨一下，把这个小换向器打磨的干干净净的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用这种针轻轻的把碳刷支架往中间压一压，在组装的时候小心里面的小碳刷，一定不能绊倒它。好，现在我们把这个修理好的小电机安装在这里，用遥控器试一下。好，电机现在动力挺足。这个电机设计的多少有点缺陷，因为这个轴在里边轴向窜动太厉害，所以导致那个换向器那儿的烧的有点烧实。从这个卡子上取一个小白块，把电机轴给支住。现在把它挡在这个电机轴上。好，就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再来试一下。好，没问题，准备装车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外壳给安装回去。现在我们把组装好的锁块安装在车上，再测试一下。先来试一下。好，剩下的零部件我们按反顺序安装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把内饰板给安装上去。好，现在我们再来试一下。好，完全没有问题。通过我们刚才的维修，这个中孔锁已经恢复正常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请记得点赞加关注。咱们下期再见。